大家晚上好，这里是翱翔天际谈古今论道理，我是洪伟翔律师。今天是2月27号，我们新年昨天才过完哦，昨天是元宵节今年已经过完了，我们也是新年之后的第2次直播，现在直播已经改成1个礼拜1次了，很庆幸大家都还在看我的直播，谢谢大家的我们现在就进入今天的第3个讲题，这是我们今天第43次的喝酒闲聊直播，然后现在进入我们第3个讲题，就是印尼妇女在马来西亚脱教的视频获得广传。这个新闻其实发生在大概1个礼拜前，上个星期的直播我有想要讲这个讲题，但上个星期时太多讲题了，所以我忍痛抽掉这个讲题。但这个新闻其实在我们华人圈子，在非马来文的圈子，包括英文圈子里面，并没有得到很大的关注度。但是如果你有去马来人的新闻网站、马来同胞的论坛、马来同胞的社群，你可以知道这个案子是非常非常掀起很大的滔天巨浪。说的是什么案子？就是一个印度同胞，马来西亚的印度人娶了印尼的回教徒，然后他就拍了影片，拍了一个3分多钟的影片，说他跟他结婚了，然后他的老婆因为跟他结婚，然后退出了回教，退出了伊斯兰教，讲难听一点就是穆旦，就是叛教了所以他就拍了这个视频发上去，然后他们本身也有 YouTube 频道，不多人，几千个 subscriber， 然后经常都会发一些他们2人之间的小互动。而这位印尼妇女、印尼女士，她的装扮也完全是信督教徒的装扮她自己在这里也有点一个红字，就是像信督教徒的情况。然后这个新闻这个 video 一出来了之后，就有一堆人去到这个印度人的家，想要去教训他，想要去打他然后幸好警察赶到，什么事情都没有。但是警察来不是为了保护他，警察来是刚好这些人要去闹事，然后把他们驱散。警察其实是要去他家抓他，因为有人投报然后他也不在家了，他已经逃跑了，到现在还没有被抓到然后这个案子就一直在掀起滔天的讨论所以很多华人朋友或者是没有看马来文的，这是不应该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马来西亚会有平行世界马来人、华人、印度人生活在自己的平行世界，因为大家都在自己的生活圈子我一直说这是不应该的这是为什么我会一直去马来社群、马来语的新闻网站那里去看新闻，去那里去交流，我甚至会经常去那里跟人家辩论有空的时候在铁粉群我们有时会发出来包括这个新闻底下我也去跟那些讲本达当，他骂那位印度同胞是本达当，虽然他不是骂华人，他是骂印度人，但一样的所以我就去跟他辩论所以这个案子我觉得有必要分享。第一，这个就是我之前有说到的为什么 Zaki 这些人，为什么 Abid Liu 他们可以以救世主的方式，然后 Zaki 可以做好像辩论之神，可以去反驳其他的宗教，然后可以公开的去让人改教因为背后的法律不公平。在马来西亚我之前已经说过了嘛，在马来西亚你叫回教徒改教，就是放弃回教去信其他宗教，你是犯法的不止他犯法，你也犯法，你可以被抓马来西亚就是处于一个这样子，讲难听一点就是宗教霸权的情况所以一直有这样子的情况。所以现在这个印度同胞跟他这个印尼太太的情况就是完全就是我之前有说到Abid Liu 他们 Zaki 之前的讲题有讲到的，现在就给大家看到的又说中所以这个是我们一直要努力的方向，不应该有这样子的情况。我自己本身我非常喜欢伊斯兰教我在大学有拿那个阿拉伯文，大家都知道我们马大法律系也要读回教法对于我来说全部宗教都是一样的，但在马来西亚你不能说全部宗教是一样的你说全部宗教是一样的，你就会中煽动罪，你就会中刚才那个苏格布的创办人中的条文是一样的505A， 就是引起公众不安的条文所以在马来西亚你
叫一个回教徒叛教，这个回教徒是犯了回教法，但其实我们非回教徒，回教法是不能够控告我们的嘛，所以其实真正来讲是没有犯法的，但是马来西亚他们会用另一些法律来控告你，就是像我刚才所说的煽动跟505A 引起公众的不安这些条文控告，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不公平的地方。所以这个印尼的女士的案件，现在她没有被扣留了其实她犯法了，可是因为她是第一她是外国人，然后第二据说调查的报告显示，我有 follow 这个新闻。调查的报告显示，他们结婚不是在马来西亚，然后他退出回教的这个行为不是在马来西亚所发生，所以如果他是在印尼就退出回教，那马来西亚的回教法不能施加在他身上如果是他在马来西亚退出的，那她老公跟她自己都会惹上麻烦。当然，她老公现在潜逃了警察也在玩的，也在通缉他，所以就是这样子的情况。所以马来西亚有这样子的情况，大家要明白。所以这是我一直所强调的，并不是其他的宗教没有像 AB6 去帮人。我自己是无神论者，我不是无神论者，我是所有的宗教对我来说是一样的神就是外星人，有大能的外星人，我一直都强调所以我看出去其实所有宗教是一样的，但是在马来西亚所有宗教是不一样的大家要明白。所以实际佛教的组织包括瑶池金会，大三角很著名的瑶池金母慈善基金会，一个道教的慈善基金会，他们一直都有做很多善事，但是你这些宗教的团体，你帮助到穆斯林的同胞的时候你只能低调行事，因为你一高调很可能就会惹上麻烦。一有人去举报你说你疑似向他们传教，你就会吃不了兜着走，会有这样子的情况所以是这样子的情况。我之前有讲过这个不公平的情况，现在发生这个案子，而华人圈子好像都忽略了这个新闻，所以我要特别拿出来讲一下。这个小小的讲题就讲到这里Chintel